Tiens, on est dans cette nouvelle vidéo qui change un peu de d'habitude. Donc c'est 24 heures où j'ai tente de parler en chinois pendant 24 heures. Vous allez voir qu'il y a plein de moments où je cherche mes mots. Je suis là en mode comment on dit ça déjà. Il y a juste à dire qu'en fait mon chinois mandarin, si vous voulez, est vraiment éclaté au sol. Donc ne prenez pas cette vidéo comme exemple. Si j'ai vraiment fait cette vidéo pour le fun. Et puis voilà, bon visionnage. 我真的忘记我要拍视频了，所以我已经吃早饭，而且也已经准备好刷牙、化妆了。现在我要去写一点字，在我本子里，所以我才现在开始录视频。我要学习韩语，下午我今天要跟朋友去。 水族馆，水族馆，水族馆，去水族馆。是在巴黎12，免费的。如果你们想要去，挺好的。而且今天天气很好，可是特别热，好像31度。所以我不知道要穿什么，有可能穿一件短裤的裙子，我还不知道。现在我在写中文，就是我有一本这样子，我每一个星期三会写一点中文，这样子我可以进步，然后我用。 这网站一本字典，在网站上的，因为我感觉字典有点太贵，而且很慢，所以是这个网站上。以后有时候我会用 Google Traduction， 因为有些生词我不确定，也是特别没有词汇，所以我会需要字典。不然别的事情我操，以后我会写上拼，再学上 Quizlet， 就是你可以学很多。 字母词汇，然后学网中文，我要学韩语，所以我有一本书，你有别的视频看见过应该。以后我用Dr. Mingorian 的本，免费上可以用的，这是第29课。有时候会用这网站上，因为他们有一些。 有example，你看这样子，我可以找这张字，以后有一些 example， 有一些课，以后你也可以问问题，以后我用这上给发音，如果我想弄一些生词。 我已经迟到了，今天。不过我今天穿了今，这次在二手店，这里是Vinted， TGBL 包是从 AliExpress， 裙子是我妈妈的，其实这也是 Vinted， 今天有很多二手衣服，说真的，怎么这么香？到现在穿了，天气好像30度，穿了实在是太多了，因为我没有看出太阳。下面我还有一件，还有一件短裤在我，裙子下面，它太热了，我好像真的要热死了，我还在等着我没有，它好像出口8号星期天，还没到，还有几张，所以我在这里等着。 我太热了，我回家洗澡吧，我上外面是很热的。今天晚上的菜，牛肉跟蘑菇虾，中午的菜和三文鱼。啦啦，我们开动了。
今天视频在我频道，现在再回答你们的commentaire。 而且我在找一些饭菜主意，因为我不知道煮什么这几天，而且Pinterest上有很多主意，我的 Pinterest 会在物品上。 每天晚上都会用这本书填一页，因为这本书是要填的。我之前视频里面已经看见过，它叫 Bernard Weijing，都快填完了。然后我还有这本中文书，就是在中国买过很久了，我好像快读完了，有拼的这样子，然后还有照片，像给小孩的，可是。 我的中文实在是太差了，所以我用这本练习一下。新的牙膏是粉色的，两刷一样，太可爱了，像芭比一样。我来讲，哇，再给。再给你讲，也不不要说。OK。 Bref, faut en fait, faut arrêter. Vous savez, dans les poules, vous allez dans les poules. Je vais mettre votre tête dans la vidéo, vous allez voir. Non, je vous menace.